要签治疗同意书还是离婚同意书？这超年轻的少妇打呼打到老公要跟她离婚了，真的是每天都会有分床分房，更严重一点就分户睡，一切都是从打呼开始，呼吸道受到阻塞，一个声音的时候是比打呼还大声。我们的 case 他是住整层后天，先生只能睡1楼，太太住5楼，都还是听得到。最后他说你不来治疗，要签治疗同意书还是离婚同意书？他是因为年纪到了，呼吸中止症跟年纪没有绝对关系，只要脖围比较粗，构造有状况，下颚骨发育不全，整个呼吸道一定要过舌头，只有我们牙科有机会透过改变下巴的位置做问题的解决。上面都通了，下面没通还是不会通；上面不通，我下面通了就有机会变好。要去哪里才能找到你？欢迎来林口和林牙科雅丰和颜牙科南港店，再不然就是私讯。亲切看牙不用怕，婚姻问题早说大。